你们就要成婚了，你开心吗？我不知道，你呢？我开心啊，我当然开心了。能当上世子妃，那是多少女孩想都不敢想的。 就从来没想过。希望姬也不要恨我。那个呆子，他恨你干什么呀？我们也是为了救他。其实我应该谢谢他。 你刚才说什么？我是被烟花真好看。